我在2025年春茶的时候深入海拔2000多米的森林里面做了一些高干古树茶。我想把这份茶给看到视频的朋友留一份，而且是免费的。茶树很多都是长在森林里面的，生态环境非常好。树上那些斑驳的痕迹、高大的树干、粗壮的根部，都在显示着这些茶树是非常的古老的。里面的茶农把这样的茶树做出来的茶叫做野生茶，它的香气是茶里面的天花板，浓郁的花果香，还带着强烈的山野气息，甜润柔和的汤感，也是天花板级别的，入口几乎没有什么苦涩。如果你也喜欢喝茶，那么我为你留了一份，而且是免费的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添加我的微信。